欢迎收听科幻未来有声小说《吞噬星空》，作者我吃西红柿，由喜马拉雅 FM 独家出品。第747章，遥远处岩壁前，那巨大的密文图雕刻和旁边三套宇宙之主究极秘法的威压不相上下。成了，竟然真是宇宙之主究极秘法。罗峰站在岩壁前许久，盯着眼前景象，依旧感到太过虚幻。我修炼18000万年竟然成了宇宙霸主究极秘法，罗峰很有信心，可宇宙之主究极秘法那真是运气下超常发挥了。师祖，罗峰抬头看向天空，声音浩浩荡荡，响彻天地，我要向你挑战。远处一身白袍始祖直接飞来，落地面上微笑看着罗峰。向我挑战？是。罗峰有些期待，就算输了也能再努力尝试研究，毕竟只要在10万纪元内击败始祖便算成功。用什么兵器？罗峰问道。你用手，我也用着人类之手，如何呀？始祖微微举起右手，他这神体纯粹是变化而成。手？罗峰微微错愕，用手当兵器？你领悟兽神之心了，难道手都不能当兵器了？始祖反问。罗峰一惊，沉睡千年记忆涌来，兽神遨游宇宙，他们的利爪、尾巴、尖角等等，无一不可蕴含兽神之道，就算操控念力兵器，也是将念力兵器当作兽神的某个化身。在这一刻，罗峰感觉近战和念力兵器巨大隔阂消失了，自己所创秘法感觉能轻易运用到近战上，也能轻易运用到念力兵器上。武者流派、精神念师流派一样？罗峰有些发懵了。你已领悟兽神之心，当悟透这一层。始祖笑道，若是你没有领悟兽神之心，就得专心武者流派或者精神念师流派，毕竟两个流派混合是影响你领悟兽神之心的。而且兽神天生运用神体战斗，所以武者流派更擅长领悟兽神之心，最终成为兽神。罗峰点头，混沌城主也这么说过，让自己坚持武者流派。不过这1亿8000万年，自己武者流派、精神念师流派完全暂时放在一边，一直在修炼密文图流派，厚积薄发，不知不觉便悟透兽神之心。还需要用兵器吗？始祖追问。兽神能用提爪，我自然也能用手。罗峰微笑，出手吧。始祖遥遥站那里，罗峰蓄势待发，遥遥看着，直接用这魔煞族分身去战斗。毕竟师祖也会压制在同一神体水准，所以用什么神体并无区别。轰的一下，只见罗峰神体表面瞬间无数密文流转，整个人直接化作一道耀眼金光，直扑始祖。这一刻，罗峰感觉就仿佛沉睡千年记忆中兽神咆哮扑向对手一般。兽神的简单一扑同样蕴含兽神之道，而罗峰这一扑也蕴含了宇宙之主究极秘法，一扑凶猛无匹，快得惊人。单单凭借宇宙之主究极秘法之威，便令罗峰比使用十五羽翼还要快。拜吧。罗峰瞬间到始祖面前，右手成爪，一根根手指上无数细小密纹彼此流转结合，瞬间化作耀眼金光，直接抓向始祖。砰的一下，始祖微微一伸手，二者撞击，始祖便飘然后退。看似飘然，实际上速度却极快。罗峰心中畅快不已，感觉这一刻完全和沉睡千年记忆中兽神重合，飞扑撕爪，腿如尾如鞭。罗峰整个人完全沉浸金光中，隐隐间有着一阵阵兽吼响起，快锋利。只见一道道金光爪影闪过，
而始祖完全被压制。虽然一次次勉强抵抗，可随着罗峰越来越熟练，简直整个人都好似一头兽神。砰的一下，手指如尖角，噗的一声，直接刺穿始祖胸膛。始祖低头看了看，微微点头，当即后退一步，身体恢复正常。你赢了。全身蒙在金光中的罗峰有些错愕，愣愣的，自己真的击败了始祖吗？虽说仅仅是压制在同一身体水准，即使是只能施展宇宙之主巅峰秘法，可依旧是始祖啊。击败始祖的感觉真是那般的不真实。谢始祖，罗峰恭敬道。从头到尾，始祖一直更注重防御，所以罗峰才能越战越厉害，完全体会兽神战斗方式。不用谢我。始祖摇头笑道，我已经施展宇宙之主巅峰秘法中最厉害的防御手段，都最终没能挡住。若是我一开始便和你对攻，或许能赢一次，可是相信你继续挑战数次还是会赢我的。既然如此，就没有必要拖延了。罗峰却愈加感激，回忆这1亿8000万年，自己在这兽神界得到的益处太大了。兽神之心是意外收获，密文图流派这是一崭新流派，更拥有一套宇宙之主究极秘法。一阵大笑声响起，从高空飞来一道身影，座山客遥遥看着罗峰。1亿8000万年，他这个弟子真正脱胎换骨了。在1亿8000万年前，罗峰修炼时间太短，积累太薄弱，仗着九阶秘典造就的强大神体，神体体积大，结甲等原因，就能够站在强者之林。可那些都是些神体基础，基础上罗峰无比强悍，可在法则、秘法等技巧方面却太弱太弱了。而现在却已经达到了一个极高极高地步，比很多宇宙霸主都要强大。积累已经很雄厚了，已然能厚积薄发，相信接下来我这弟子完全能一气呵成，一直修炼到宇宙霸主地步。唯有跨入宇宙之主门槛，才能令他感到困难吧。座山客很是满意，炎帝的发展最终令他有些失望，于是他倾力培养这三弟子，三弟子却没有令他失望。笑声引起罗峰师祖抬头看去，老师。罗峰抬头一看到飞来身影，顿时一怔。左山客，始祖却是笑道，你也别太得意了，是你弟子能耐高，而且别忘了他有一金角巨兽分身，灵魂早就和神体完全融合，根本难以辨认是人类还是金角巨兽。我若是说他就是金角巨兽，谁又能说不是呢？那是你星空巨兽联盟和人类族群的事，和我没关系。我这弟子是人类族群还是星空巨兽联盟的，还是独立出来，我都没有意见。座山客降落下来，罗峰连忙上前恭敬道，徒儿拜见老师。嗯。座山客微笑点头，随即看了一眼师祖，别忘了赌注。罗峰听了顿时露出期待之色，之前师祖和自己说过，始祖的赌注是一套至宝套装，而座山客老师的赌注是一件巅峰至宝。一旦始祖输了，那么始祖便将这套至宝套装赐给自己，这绝对是大的机遇。既然能拿来当赌注，显然这至宝套装和一件巅峰至宝价值相等，解甲便是一件巅峰至宝，剑和罗属于顶级领域类至宝，并且攻击方面极强，和解甲相当。不过单单其出世都是分开来，惹出那么大风波，想炎帝当时还是很是不舍将解甲给罗峰。这一切都表明解甲、剑和罗这层次至宝是非常珍贵的，足以令炎帝、混沌城主等眼热的，恐怕就是始祖、座山客这等宇宙最强者才有拿来赌的气魄吧。你可是宇宙九大超级势力之一的星空巨兽联盟的始祖，不会小气吧？座山客揶揄道，我可等着你那套至宝套装呢。始祖看了一眼座山客，心疼
就算是师祖这等存在也有些心疼。当时也是信心十足想要赢座山客那一件巅峰之宝的，没想到最后还是输了。说就是输了。师祖道，这一套至宝套装我还是输得起的，按照我们当时的约定，这至宝套装我应该是赐予罗峰吧。座山客点头微笑，对，赐予我徒弟。师祖转头看向罗峰，罗峰，师祖。罗峰恭敬道，他可不认为击败过师祖一次就值得骄傲，毕竟那只是一个赌约，以师祖真正能耐，单单言出法随的能耐，即可令罗峰毫无还手之力，若是愿意付出代价，连宇宙之主都能击杀。你看，师祖遥遥指向半空，远处半空中忽然出现一头黑色兽影。罗峰仔细看去，那是一头通体黑色野兽，有着强力的四肢体爪，锋利獠牙冲天，和头顶独角交相辉映，身体上的一层层鳞甲仿佛是有无尽魔力般，让罗峰一眼便完全被吸引，这实在是美丽到震撼地步啊。黑色野兽长约百米，直接降落罗峰眼前，这时罗峰才惊愕发现，原来是死物，并非生命。这便是至宝套装，我命名为兽神甲。师祖走过去，抚摸着那巨大的兽影腿部，座山客却是看得欢喜，笑起来。师祖瞥他一眼，转头看向罗峰，你老是得意是有道理的，当初为了这一套至宝套装几方混战，你老师阴险得很，偷袭一手就立刻逃掉了，我是花费了不小代价击败了恶咒，才最终将这套套装至宝弄到手。罗峰听得有些兴奋，至宝来历不凡呢，似乎经历过一场宇宙最高强者层次交战。这至宝套装共由526件至宝构成，分为521件普通至宝、4件高等至宝、1件顶级至宝。师祖解释道，像獠牙、身体上的鳞片完全可以拆卸下来单独使用，联合起来才真正变成一体，威能滔天。罗峰为之震撼，526件至宝构成的一个至宝套装。都说混沌城主的千宝盒乃是由千件至宝构成的，而罗峰这却丝毫不差，而且526件至宝中更是有一件顶级至宝。分解下来，这独角便是顶级至宝，而一旦结合数百件至宝威能，便可威能暴涨。师祖感慨，将这至宝套装穿在身体上，身体每个部位都可以用来攻击，绝对是最适合修炼兽神之道成为宇宙之主的强者使用的。我为它取名兽神甲，本来是想要赐予我星空巨兽联盟中我极为看好的某位宇宙之主的，现在它是你的了。师祖看向罗峰，罗峰感到心跳加速，兽神甲。谢师祖。罗峰恭敬道。师祖微笑点头，同时一挥手，那黑色兽影直接飞向罗峰。罗峰肩膀上出现一金角巨兽，此刻金角巨兽早就将解甲、失物羽翼、九霄盒等暂时全部放下，放在世界戒指内，就这么飞扑过去，同时神力迅速缠绕向那黑色兽影，生命印记迅速烙印在这黑色兽影上。轰的一下，黑色兽影瞬间解体，数百件至宝黑压压迅速包围住金角巨兽，完全融入金角巨兽身体的每一处位置。原本的金角巨兽瞬间变成一头通体漆黑巨兽，每一寸身体上的鳞片都仿佛刀片，连獠牙都猛地暴涨，原本头颅上的五根尖角此刻却变成六根尖角，中央那一根尖角最长约半米长。太美妙了，罗峰一时为之欢呼，利爪、尾巴、身体、尖角
处处皆是至宝，不愧是最适合兽神之道的一套套装重宝，并且这兽神甲还具有防御威能。当然因为主要是一件攻击性至宝，所兼有的防御威能则差一些，大概媲美一般的顶级防御至宝铠甲水准。这件兽神甲本名是叫做北炎。罗峰暗暗疑惑，在生命印记烙印的一瞬间，这一套兽神甲便传来古老讯息，也知道了其名字。好古怪的名字呀，许多宝物都有本名，如银球、幻影船、金镇或王凯等等，只是使用者一般会自己取名，如古川银河、金甲等。只是这一套兽神甲的本名很古怪，叫北炎。不管什么本名，这套兽神甲的确最适合金角巨兽分身的，痛快呀！金角巨兽激动下也发出兴奋的吼声，师祖满意点头。罗峰，过来。座山客却是喊道，罗峰连忙乖乖走过去。座山客将罗峰直接带到一边，并且直接改变周围的宇宙运转规则。若是师祖要听到，当然完全可以强行凭借宇宙本源来压制，只是师祖还不至于这么做。显然座山客是有些话想要与他徒弟聊。老师，罗峰跟在座山客的一旁。能短短18000万年成功，不错，比你二师兄要强。座山客点头，罗峰乖乖听着。当初我随手为你炼制的星辰图，对现如今的你怕是帮助不大了。座山客道，不过也没什么，你现在虽然仅仅是不朽巅峰，可是在秘法图流派方面成就却极高，高屋建瓴，再来研究法则之道，你会在极短时间内突破成为宇宙尊者的。就算跨入宇宙尊者的门槛稍微影响下你，千年时间也足够了。罗峰点头，他也自信得很，研究秘法脱流派，这让罗峰觉得当年法则之道多么容易啊，太容易太浅显了。只是限于赌约，罗峰硬是一直没去研究。等你跨入宇宙尊者，虽说只能初步使用星辰塔，可毕竟能完整驱动了，到时候有星辰塔，这星辰图便无用途了。座山客道。罗峰点头，忍不住道，老师，九阶秘典第五块黑色金属板难道还是磨练？第三块黑色金属板将自己弄到了冰域中去，第四块黑色金属板将自己陷入这兽神界。不是。座山客瞥眼罗峰笑道，老师的手段若是被你猜到了，那还是老师吗？听众朋友，本集播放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